今天老公斥巨资给我买了两只红龙。等一等，看看这个硬家伙。哇，太大了吧！天哪，这个得有5斤多吧？天哪，大鲍鱼！老公你太心疼我了，是不是看我瘦了？老铁给我点个小红心。小红心给力，明天就把它炖了。太好了，啥味儿？